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 Joanna 澳洲生活。今天呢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一道甜点。这个甜点不仅是好吃，而且呢，它吃了以后对我们人体健康的帮助特别的大。它是什么东西呢？啊，你看，这是苹果。啊，我们知道啊，一天一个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但是呢，那个苹果怎么吃啊？我们大家都知道的都是啊，每天一个苹果嘛，对吧？那我们就生吃。但是呢，我今天跟大家介绍的不是生吃，是怎么个吃法呢？是烤着吃啊。那个苹果啊，做熟了以后，不管是煮着吃、蒸着吃还是烤着吃，它的效果都比生着吃要翻很多很多倍。而且呢，吃了以后对身体啊非常非常的健康。那么为什么熟苹果，就是烤了的苹果，它的功效能够翻那么多倍呢？因为啊，苹果烤熟了以后，它的多酚的抗氧化的含量会大大的增加。由于它的大大的增加呢，它可以让我们身体怎么样呢？可以降血糖、降血脂啊，降低胆固醇。也就是说啊，我们吃了这个烤苹果以后啊，我们的血管就可以轻轻松松的把垃圾给它处理掉啊。所以你看这个效果特别好，而且呢，它还可以干嘛呢？可以减肥美容啊。它可以，它是一个天然的抗氧化剂，让我们吃完以后啊越吃越年轻啊。你看效果多好。那么烤苹果怎么个做法呢？非常简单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哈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在超市里面买的那个，就是有机的没有打蜡的苹果。因为我说过，就是一般我喜欢吃有机的啊，不打蜡的，不要亮晶晶的那种啊。这是这个苹果。然后我们怎么来做呢？我就把苹果哈，就把它这个切一半啊，我今天做三个，就把它这样切一半，切开，就像个小帽子一样切开，啊，切开。那么切开以后呢，我就把中间这个核就把它给去掉，因为中间这个核它有一点点毒性，所以我要把它要去掉。这个就是把中间的核，你看，这个就是把中间的核给去掉了，然后我就把它盖起来。这个也是把中间的核去掉，这个去掉了。好，
去掉了，你看这三个我就把这个和已经都去掉了，三个都去掉了。这个去掉完了以后呢，我就把它放到我的烤箱里面烤。那我就用180度烤30分钟，我就开始烤。30分钟，看，它拿出来，这个时候呢，其实就可以吃了。但是呢，我呢今天来做三个味道，一种是原味，你看这一种呢就是原味的。啊，我什么都不加，你看中间已经是满满的那个苹果汁儿，在中间满满的。啊，这个呢我就是原味的不加，我把盖儿打开，看每一个上面都是满满的苹果汁儿，原味的。好，这一种呢就是原味的，我就不加。然后这个呢，我就是加点那个，你看。这个就是肉桂粉，肉桂粉和苹果是绝配。当然这个看你自己的喜欢啊，看你喜不喜欢这个味道，我是蛮喜欢这个味道的。这是第二种吃法。那么第三种吃法呢，啊，这个呢是这种呢是酒酿啊。第三种呢，我就中间呢我就放一点点，放一勺酒酿跟它配合在一块儿，也特别的香。然后呢，我会放几颗葡萄干儿，啊，这个是，这就是三种味道，一个是原味，这个是我放了肉桂粉，这个是放的酒酿，还放了几颗葡萄干儿。你看我的烤苹果就做好了，一闻起来就很香很甜。另外还有一个很好的效果哈，就是，烤苹果你要闻起来，它有一个特别的功效。就是什么，就是抗抑郁，因为它的味道特别的那个香，特别的甜，感觉特别的美好。所以你要是很抑郁的时候，你在家里面烤一个苹果啊，边吃边闻着它的味道，你会让你身心愉悦，让你觉得那个郁闷啊或者忧郁啊，哎，这个时候它就没了。所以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功效。所以经常说有些可以说可以经常有些就是抑郁症啊，你可以给他一些就是好听的或者是好闻的东西，让他可以把这个抑郁慢慢的减轻掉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尝一尝啊，尝一尝，这个是肉桂粉的，我来尝一尝这个味道。我们先喝一点这个中间这个汁儿。哎呀，真的是，其实有时候这个吃苹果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很酸，它这个味道叫做香甜软糯，它很甜，啊，那个甜味呢是一种果糖的自然的那种香甜的味道，所以就特别好吃。所以我建议大家苹果要烤着吃，特别是老人家，你比方说我妈妈吧，年纪大了，她牙口不好。他咬起来苹果硬硬的，他觉得难受。那么烤了个苹果给他吃呢，他就觉得哎很舒服，而且呢，烤苹果可以降血脂，可以清除血管里的垃圾，对老人家特别好。那么小朋友很喜欢吃，为什么？很香很甜呢？哎，挺好啊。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下午或者是晚上啊，我经常会晚上把它当一餐饭。因为大家都知道晚上不吃饭，但是很多网友很关心我哈，会跟我说，哎，九安娜，你不吃饭你不饿吗？啊，我就跟大家讲，这个就是我晚上经常饿的时候的一餐饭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能够越吃越年轻，越吃越美丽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